春天正是吃荠菜的季节，一定要吃这个荠菜馅的饺子，特别的鲜美，满满春天的味道。锅里的水开，加一勺食盐和食用油，放入荠菜烫2分钟，然后把荠菜捞出来，过一下凉水，挤干里面的水分，放到菜板上，把荠菜剁得碎一些。接下来在碗里加入花椒和八角，加入温水浸泡10分钟。泡好的花椒大料水少量多次的打入肉馅里，每打入一次都要搅匀搅透，最后饺子上劲。调味加入食盐、鸡精、十三香、生抽、蚝油和老抽，顺着一个方向搅拌均匀。再加入葱花和姜末，浇上热油激发出香味，把剁好的荠菜倒进来，用筷子搅匀之后，这样荠菜馅就调好了。先放在一边备用。